得记住现在说过这话，以后要经历更大的患难，经历更大的痛苦，经历更大的痛苦。要想被成全不是简单容易的事，至少你得具备越薄的信心，甚至得具备高于越薄的信心，得具备高于越薄的信心。你要知道以后的失恋要高于越薄的失恋，而且还要经历长时间的心烦，这是简单的事吗？现在一想若只守不住，那你就一点根基都没有，以后你就报废了，以后你就报废了。你怎么走好最末了的一段路，这是以后的必经之路，人人都得这么走，别把现在这些人事当作耳旁风。你别以为神跟你说的话都是白费口舌，到有一天你都得用上，话不能白说，不能白说。现在是装备的时候，是为以后铺路的时候，你当预备你以后当走的路，预备你以后当走的路，你当为你以后怎样能站立住而着急上火，为你今后的路应好好预备，不要好吃懒做。你要尽你所能的抓紧一切时间，把你所需要的东西都得到，先把所有的东西都给你，让你明白，让你明白，接着经历更大的患难，大道人里面都有真实的认识，大道人里面都有真实的认识，这是做工的步骤，把今天交通的意向你都认识透，大道有真实的身量，
那以后经历什么苦难都难不住你，你都能站立得住。神把最后这步工作做好了，把最后的话都说尽了，以后就需要人走自己的路了，需要人走自己的路了。这就应验了以前所说的话，圣灵在每个人身上都有托付，圣灵在每个人身上都有该做的工作，都有该做的工作。